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永恒古佑文。Alessandro Michele 2026春夏的 Valentino 高级成衣系列，出乎意料的收敛了以往的极度繁华风格，转向极度收敛的设计语汇。这支影片将以4个面向带你一起解析这场饶富深意的时尚发表。如果你也喜欢时尚品牌相关的新闻与分析，欢迎现在就按赞订阅我们的频道哦。Valentino 2026春夏系列的秀场选在巴黎的卡卢索宫，这是 Michele 接任 Valentino 后第3次发表的高级成衣作品。创作灵感来自于意大利导演帕索里尼在学生时期所写的一封信，信中以萤火虫象征黑暗中仍闪烁的希望。这场大秀的前排观众包括时尚名人潘米拉·安德森、TXT 的苏冰，还有中国女星孙俪等人。整个秀场的氛围极度的空灵，空间深沉如夜色的森林，微光在空间中漂浮闪烁，忽明忽暗，像是记忆的碎片。而这个特别设计过的灯光系统是与声光艺术团体共同创作的成果，呼应了这次 Valentino 2026春夏的主题 Fireflies， 也就是萤火虫。在空灵感性的音乐与极具诗意的光影艺术中，开场的旁白引用了帕索里尼信件的内容，讲述萤火虫意象的由来与象征。开启了这场 Michele 形容为在黑暗中寻找光明的服装系列。我们可以用4个面向分析 Michele 这一季的设计语汇。首先是明显收敛的美学风格。过去 Michele 的作品中常看到精致的刺绣、蕾丝、缎面、雪纺提花、印花丝绸，还有亮片，以及各种或醒目或特别的色彩组合，互相碰撞交织出惊人的繁复美感。但是这一季你会发现，以往那种创造力喷发式的美学风格明显的收敛了不少，单色系的服装成为系列大宗，而印花、提花与刺绣的应用也相对以往更简洁，且更容易使用在日常生活。有套复古色系的直条纹西装，甚至可以直接穿进办公室，也不会有过于奢华的违和感。虽然许多服装仍然使用具有明显奢华感的布料制作，但整体的服装轮廓以及剪裁的版型已经相对简约了不少。整组系列作品十分明显地舍去过往繁复的美学风格，在保持奢华感的前提下，往实用的方向大步迈进。再来是光与影的哲学意涵。这一季的主题萤火虫其实已经暗示了，这是一组以光与影变化为重点的服装。Michele 透过哑光或亮面等不同的布料表面，让布料的纤细光影变化成为服装最有质感的语汇。缎面、雪纺、刺绣、绒面，还有亮片、金属材质与透明蕾丝，再加上萤火虫为灵感的各式金属耳环与饰品，在光影装置的照射之下，产生不同层次的细微光感。而这些反射、折射与透光的质感，在时而黑暗、时而转亮的展场中，让服装像是与光影合奏的表演般，呈现微妙的诗意哲学。就像 Michele 这次的灵感来源，帕索里尼信中的哲学暗喻，真正的希望不在强光之中，而是在黑暗里仍愿意闪烁的那一点光。Michele 将象征希望的微光具体转化为布料的光影质地，让那份哲学性的意涵成为能被穿上的优美诗意。接着是以复古为新潮的质感。Michele 一向擅长从过去找灵感，而这一季也不例外。这期有许多明显的 Valentino 经典元素，而这些怀旧的服装线条或是细节，经过现代消化后重新演绎。像是经典的衬衫款型、蝴蝶结的装饰，还有复古感的提花刺绣、花苞绣、荷叶边，甚至是有时代感的礼服与西服，这些元素都是源自于70年代 Valentino 的时装，但这次它们被重新组合在更简约、干净的结构以及材质里。这季的色彩也走复古风格，
以柔和的水洗色系为主轴，粉肤、雾灰、奶油白、灰蓝、烟草和灰紫，整体降低了饱和度，像是被光晒过的柔和云雾。在这样的底色上，再穿插少量的宝石色系为高光，祖母绿、蓝宝石、红宝石、琥珀黄、紫水晶、亮黄，还有金色。不喧宾夺主，却拓宽了整体的色谱，让系列更显得丰富多元。印花图案也延续了复古的语汇，花卉、圆点、斑马纹等图形，结合雪纺、蕾丝、缎面这些半透明或是带光泽的材质，点缀在系列中，成为与光影互动的配角，留下克制而优雅的韵味。最后是透视与性别的官能张力。如果说过去的 Michaela 擅长以直接的方式表达性感与欲望，那这一季的她则选择了以更含蓄与内敛的设计语汇，去传达那种官能性的情绪张力。她用透视、镂空，或者是垂坠领型与剪裁的细节，创造出介于遮蔽与裸露间的暧昧空间。轻薄的蕾丝与针织，还有薄纱层层重叠，让身体若隐若现地有意识地控制出肌肤的露出程度，拿捏性感的分寸与尺度。并且 Michaela 让许多纤细的男模穿上明显具有女性气质的服饰，像是透明的雪纺上衣、蕾丝衬衫，还有抽折细节的8分袖蝴蝶结上衣。这些服装在男性的身上呈现出性别越界的视觉张力。Michaela 用服装让观众重新思考什么是性感，又什么是服装里的性别符号。当这些界限被重新想象的时候，时尚就不只是比例与造型的问题，而是一场关于身份与自由的对话。国际时尚媒体对这场秀的反应多数都是正面的，但是呢，观点并不完全一致，甚至还藏着一些微妙的潜台词。Vogue Runway 认为这场秀是在黑暗中寻找希望的沉思。刻意简化的设计取代以往的过度装饰，让服装回归结构与布料的本质。纯色与宝石色调的交错，在剪裁与透视之间产生新的张力，如同让服装自己说话的时尚诗篇。WWD 则是以在黑暗中寻找光明为标题，指出 Michaela 在全球动荡的氛围下收敛起以往的戏剧张力，回归到服装的本质，肯定系列的诗意与美感，但是也提到了昏暗的灯光与凌乱的发型削弱了部分造型的效果，反映出设计师在商业压力与创作理想中挣扎，以取得两者的平衡。The Impression 则是认为这场秀不再是华丽的表演，而是一场哲学性的对话。Michaela 的浪漫主义在几率中被重新的定义，他以克制的勇气取代过去的繁复堆叠，让故事更纯净，也更接近 Valentino 创始人所信仰的那份优雅。Business of Fashion 则是指出，这一季是时尚界品牌重塑最剧烈也最具争议的时刻。然而，许多品牌的变革成效仍待观察。相较之下 ，Michaela 的渐进式改革显得更为稳健，但也让人思考，这样的改革力道真的够吗？相较于用词拘谨的国际大媒体，独立时尚网媒的语气则更直接。NSS Magazine 形容这既是自律与反纵欲的作品，并且期许 Michaela 执掌下的 Valentino 能够一直维持这种自律的状态，不要再回到那个和自律与反纵欲完全相反的时期。我在看这场秀时，除了服装与配件，印象最深刻的其实是谢幕时的配乐。那是来自波兰导演齐士劳斯基1991年的电影《双面维若妮卡》，这是一部关于宿命与自由意志的诗意电影。电影讲述两位长得一模一样但从未相遇的女孩，都同样热爱声乐，但也同样患有心脏病。波兰的女孩选择追随声乐家的梦想，在舞台上竭尽全力的演出，最终在歌声中因心脏病发而殒命。
而他殒命时的演唱音乐正是这次谢幕时 Michaela 所选用的配乐。而另一位法国的女孩则选择放弃声乐家的梦想，不再与命运对抗，从此平凡却安稳地生活。当 Valentino 的模特儿在双面维若妮卡的配乐声中，从各个角落穿越人群，缓步登台谢幕的那一刻，我似乎感觉到 Michaela 在设计这一季作品时的微妙心声。她是要如电影中的波兰女孩般坚持自己的艺术理想与本心，即使会因此结束创作的生命，还是像电影里的法国女孩那样，选择放下对艺术的执着，换取更长久、更安稳的创作生涯。而 Michaela 很明显地在这一季的作品中选择了后者。在奢侈品业绩普遍低迷的现况下，他收敛了过去那种极度繁复浪漫的设计语汇，转向更实用、更贴近市场的创作方向。但这样的剧烈转变究竟能否带来新的消费族群，为 Valentino 实现销售上的增长，还是会因为风格突变，失去原来支持者的热爱，陷入两面不讨好的折中困境？或许这正是所有艺术总监无法逃离的共同宿命，在梦想与现实之间拉扯，在灵魂与市场之间妥协。你认为呢？你喜欢 Michaela 这季的改变吗？还是更喜欢他以往的风格呢？欢迎留言跟我讨论你的想法哦。如果你也喜欢时尚相关的新闻与分析，欢迎现在就按赞热推，还有很重要的订阅我们的频道，结尾还有我们其他影片的连结。我是有很酷古佑文，我们下个影片见 ，See you next time，拜拜。